在音频剪辑中，像我这样的音乐戛然而止是怎么做到的呀？我们在剪辑时经常会遇到一种情况，本来画面已经结束，音乐还在继续。想要让音乐结束，很多人的做法是直接剪断，利用渐出的方法结束音乐。这样做一般很难达到我们想要的预期效果。那么今天我就分享一个让音乐戛然而止的方法。首先第一步，把音乐分割删除后面不需要的部分。比如我剪辑的这个视频，音乐在打斗的激烈画面结束的这一刻，在这里分割，后面的音乐我们把它删除掉。因为这个剪辑的案例中，这里打斗的画面结束，后面的画面紧接着是相对接近于静默的状态，这里我们就不再适合这个劲爆的音乐继续延续下去。那要想做到流畅剪辑，我们就来到第二步，给它加上一个尾音音效。这时候我们就会用到前面一期讲到的音效搜索的关键词，在这里我就给到你一个音效的搜索关键词，就是 impact， 对其剪切后的音乐切口。我们来听一下效果。在音乐剪断的位置就没有了突然断音的那种突兀的感觉了，给人的感觉变得流畅了很多。不过这里呢，好像还是缺了点什么，总好像给人一种有气无力的感觉。那好，我们继续。这里我们就来到第三步，对其音效 impact， 我们给这里添加一个打击的音效。我这里选择一个无数打击的音效。这里加的打击声的音效，你可以是适配音乐节奏的打击乐的鼓点，也可以利用前面讲到的画面元素联想法，找到适合的打击音效。这回你再注意听。其实很简单的方法，效果却立即把你剪辑的视频提升几个档次。如果这里你还想要让音频过渡更加丝滑，我们可以做第四步处理。上期视频教你的自制上升音效倒放插，我们把它加在音频衔接处，那这回你再听一下，它就更完美更丝滑了。这里我们再来看一下前两天我做的一个电影混剪视频，也是用到这个戛然而止的音效剪辑手法，它是我们音频剪辑非常重要的剪辑手法，特别是在混剪视频的剪辑过程中会经常用到。关注我，下期分享利用音效做音乐节奏断点突变的效果。我们下期再见。